随着源远流长的茶文化发展史，宜兴紫砂凭借其温润如玉、素面素心的内涵特质，与文人淡泊雅致的审美情趣相得益彰。它一经出世便取得了文人的青睐。可以说，紫砂之所以取得今天的成就，是由喜欢紫砂艺术的文人和拥有高超技艺的匠人共同促成的。今天我们通过这把半月瓦当壶来解读文人参与紫砂创作的几种形式。这把半月瓦当壶是曼生十八式中的一款经典壶型，相传是清嘉庆六年拔贡浙江钱塘人西林八家之一的陈曼生融合瓦当新月的形状而设计，构思巧妙，形制古朴，线条分明，包浆滋润，壶面印有篆体延年二字，让我们体会到不求齐全乃能延年的深远意境。陈曼生他曾担任溧阳县令，在从政闲暇之余喜好紫砂壶，自己参与设计出多款造型简洁利于装饰的壶型，有杨鹏年制作，并将诗文书法篆刻施于壶上，自此壶随自贵，自依壶传，使文人壶达到了新的高峰，并对后世产生广泛的影响。其后在瞿子野、邓奎、梅吊顶的壶名中都可追寻到他的影子。由此可见，文人参与紫砂创作，使宜兴紫砂充满墨韵书香，由草根的民间工艺华丽转身步入高雅的艺术殿堂。归纳总结，文人参与紫砂创作主要有以下几种形式：一、设计新款依样定制，有的派人或亲自来仪定制，有的则延请名匠到家中当木兵定制；二、撰写铭文，书画篆刻、记事、寓意、研制、寄情都成为文人参与紫砂创作的主要形式；三、收藏鉴赏、馈赠友朋，既提高了紫砂的艺术品位，又扩大了紫砂的社会影响；四、赋诗利咏、著书立说，正是文人留下的这些诗文典籍，使后人了解了宜兴的紫砂文化历史，并且记住了许多能工巧匠、名家大师的名字。总之，文人的书卷气质、审美情趣、欣赏层次都深刻地影响了紫砂艺人，改变了他们的制壶理念，提高了他们的文化修养，使宜兴紫砂蕴含的文化气息愈加浓烈，开辟了文人紫砂更广阔的天地。